嗨，大家好，小酷今天给大家带来的是一款变形警车里边的玩具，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吧。这个是变形警车破例。这个是消防车罗伊。好了，让我们把玩具的盒子拆开吧。我们先来看珀莉吧，珀莉现在变成了一个机器人，但四个车轮子都还在呢。这是珀莉的手，可以扭动的。现在我们让珀莉转个身吧。好了，我们现在让珀莉变形回汽车形态吧。好了，我们再来看一下罗伊。罗伊是一辆消防车，所以它的车身是红色的。这是罗伊的手。罗伊后边还有一条辫子。好了，我们现在让罗伊变形回汽车形态吧。嗨，你好，我叫珀莉。珀莉，你好，我叫罗伊。罗伊，很高兴认识你。你会变形吗？我会变形啊，我变形给你看。我也会变形耶，看我的。珀莉，以后我们就是好朋友了，我们一起出去玩吧。